我注意到你，你就危险了。别着急，我还没完事呢。你的失败已经被算出来了。想阻止我，你是哪位？注意你的礼貌。目标已消除。你的失误照亮了你的天真。消灭你，我乐意聚集。看好了，小姑娘。你很快，但我更快。我没说你可以走了，只有我同意了，你才能走。想阻止我，你是哪位？我把话说清楚好了，我会杀了你。如果你没有目的，就什么也别做。今天不是你的幸运日，